朋友们，大家好。中国的国庆刚刚过去啊，这个国庆还是挺热闹的。我因为秋天了嘛，我给自己找了点儿农活干，所以这段时间也不亦乐乎。但是有一些小小的热点，我觉得跟大家分享一下我的看法，谈不上什么见解，只是一点点的看法。那么供我们的朋友们呢，参考一下。大概来说呢，在整个国庆期间呢，在我看来，发生的最重要的事情还是围绕着台湾所发生的一些事情。但是不只是台湾了，那么大家可能也都看新闻了，在10月1号、2号，甚至到了3号，这个一直是有大陆的飞机呢，到达了台湾的防空识别区。准确的来说呢，是西南和东南的防空识别区，也就是我们常说的叫巴士海峡。那么飞机的总数呢，超过了100架。我记得新闻里面给出的数据是二号最多39架，一号是38架，三号16架，四号有没有我忘了，这个抱歉啊，因为没有做好这个功课。那么台湾的国防部呢，它在10月1号傍晚呢，他就发布了一个非常重要的消息，就是说当天呢，他说有很多的中共的战机啊进入了台湾的防空识别区，其中包括歼16、苏30、轰6，还有一架的运8反潜机。这是一个很重磅的新闻啊，在国庆期间。第二个呢，我认为很重磅的新闻呢，其实当天我就想就这个事儿来聊一聊。但是我现在的心态呢，已经跟以前不太一样了。就是我现在的心态，觉得呢，耐心人们还是要有的。从我做起，大家也要有耐心。就是美国的这个海狼级潜艇啊，舷号为 SSN-22号康涅狄格号，它在海下遭遇了撞击，那么它不得不浮起。浮起之后呢，当天的报道就是当天美国的这个太平洋司令部呢，太平洋舰队给出的说法是24个小时之内，这艘潜艇会返回到关岛。那么，不太热点的重要的消息有什么呢？有这个美国10月1号到三号在台湾海域，或者说在南中国海域，在菲律宾海域都可以进行了6个国家。共计呢，我记得是17艘，我记得没错的话是17艘舰艇的这么一个军事演习，那包括了美国、英国、日本、加拿大、澳大利亚、荷兰，我记得是有荷兰啊，一共17艘水面舰艇，光航母呢就应该是不止3艘，因为美国有一艘，美国有2艘，然后呢，日本呢有一艘准航母，那么英国呢有一艘轻型航母参加了这次军事演习。另外一个热点是什么呢？是11号，也就是说，我们的美国时间的昨天，我现在讲话的时间就是11号，但是呢是北京的11号凌晨，那么国防部呢发布了一个新闻，以西部战区的名义来谴责印度，因为印度之前说扣留了中国200名越境的士兵嘛，那国防部并没有说这200名士兵被没被他扣留，但是说呢，这个是印度制造事端。我可以跟大家讲啊，在所有的这一系列的新闻里面，真正我认为最重磅的是西部战区所发布的这个新闻，因为西部战区所发布的这个新闻是没有缓和余地的。那么其中还有两个呢，重点呢，或者说热点吧，是10月9号，习近平在辛亥革命上的讲，辛亥纪念辛亥革命的周年活动上的讲话，和10月10号这个双十节，同样也是纪念辛亥革命，但是是中华民国的国庆上的蔡英文总统的讲话。那么这是我认为在国庆期间捕捉到的与中国有关的所有的这个大事件的热点。那么在所有的这个大事件的热点里面呢，我想跟大家分享的是什么呢？首先，
从目前整个的媒体，我自媒体我没太看，但是官方媒体来看呢，都认为台海是变紧张了，包括纽约时报，包括华盛顿邮报都是这么认为的，包括英国的这个 FT， 好 ，FT 好像也有文章是写了这个，包括这个南华早报，但是我有不同的看法。那么为什么我有不同的看法呢？这个主要是两方面。第一方面呢，大家认为台海变紧张了呢，就是战争的氛围越来越浓呢，主要是因为蔡英文之前在外交事务杂志上投了个稿，那篇文章我也看了，基本上的态度就是说我们要不行了，我们要坚持，但是我们需要盟国的帮助，大概是这么一个态度。而且呢，蔡英文总统呢在10月10号的讲话里面呢明确的提出了四个坚持，并且呢他说中华民国和中华人民共和国没有隶属关系。那么9号就是在他讲话的前一天的习近平主席的讲话里面又明确的提出了这个分裂是由于民族的弱乱导致的，那么统一呢是历史的使命，必须要完成的。所以外界的评论是看来要打了。但是我可以跟大家讲啊，我非常专注的听了习近平和蔡英文的讲话，而且我是专门等着他们讲话听，听完我觉得我松了一口气。关于台湾的问题为什么会这样呢，我们就先从这些讲话来说，这是一方面。另外一方面呢是军事的方面啊，我们先说政治的方面。从讲话来说，两个人的讲话呢都有强硬的一面，但是我们要对比他过往的讲话和他的讲话时机，我们才能看出来他强硬之后还有什么。这个就非常像冷战的时候啊，这个丘吉尔发表的这个铁幕演讲、铁幕演说和杜鲁门后续发表的演说、斯大林发表的演说一样，都很强硬。冷战时期双方叫的都很响，但是大家都知道冷战的特点就是冷，他不能打，打不能在核心地带打。那么我认为呢，台湾问题也进入到了这么一个阶段啊。我还有一个录音，这两天我看看什么时候给它放出来，是讲朝鲜战争的，大家就会明白朝鲜战争为什么能打，因为它不是核心地区，朝鲜并不是冷战的核心地区，所以它能打。那么台湾呢，台湾是中美竞争的核心地区，现在看来短期内不能打，多长时间我不知道，大概5到10年、20年、30年有可能，但是你要发生意外，那它打起来就一定是一场大战。冷战也是一样的，冷战的热点地区呢是在欧洲，在柏林，就是德国，所以那个地方不能打，如果那个地方打起来一定是世界大战。所以呢，北朝鲜他在朝鲜挑衅，斯大林呢纵容一下，后来的赫鲁晓夫呢在古巴挑衅，但是没有人敢去欧洲，敢去德国，敢去柏林挑衅对方，那是不可能的。那么我们说回这个讲话，为什么我认为相对稳了呢？当然了，我说的不一定对，朋友们，我说错了呢，大家请接受我的这个能力的有限，就指责我就好了，我也不祈求你们的原谅。所以呢，我必须说，我说的话呢，只代表我个人的观点，仅供参考，并不是权威，你也不一定信。因为习近平的讲话时间点显然是与新上任的中国国民党的主席沟通过的。从他的讲话内容来看，虽然他非常强硬，但是他高度的评价了孙中山先生和辛亥革命对整个中华民族的价值。这意味着什么呢？这意味着两点。第一点，他在鼓励一个中华民族的共同认知，或者说民族共识，就并没有呢把这个国民党啊所代表的这个台，就是因我们不能说国民党所代表的台湾吧，就是国民党造成的，他认为啊国民党造成的这种分裂出去的台湾呢当成敌人。那这个呢是我们大家一贯也知道的中共的一个政策。第二点呢就比较关键了，就是他这个讲话极大的抬举了国民党的历史地位。那大家说国民党的历史地位本来就很高啊，历史上人家就很有作为啊，你说的没错，我也非常清楚，
我曾经讲过一个蒋介石系列，那对国民党和蒋介石的评价是很高的，但是你要放在他这个人的环境语境和地位下去看，就是按照现在中共的这种氛围和习近平的地位来看呢，如果他把国民党的历史地位给贬低下去，或者我们说篡改历史，那你们觉得会有什么难的吗？这个习近平主席他提出来叫反对历史虚无主义，什么意思啊？那说白了不就是历史要为我所用吗？那么在这种情况下，他还是保持着这个对国民党和对辛亥革命的这种比较高的历史定位，说明他认为国民党有可能会在台湾问题上再次起到作用。因为之前啊，大家都知道，在马英九之后，中国共产党和中国国民党作为两个政党来说，基本上已经没有太多的沟通了，主要是因为中国共产党认为你中国国民党没有价值了。那么这是从习的角度来讲，就是说他可能认为和平统一还是有希望的，因为国民党还是他可以争取的力量，也是他可以指望的一个合作对象。那么我们回过头来再看蔡英文的讲话啊，为什么说习近平应该是跟国民党沟通过呢？因为这个时间点的选择和内容上来看呢，都很像，就是提前了蔡英文一天，就是让蔡英文有所准备，也是让台湾方面呢有所准备，这是一个善意，这是一个善意。那么我们看蔡英文总统的讲话很强硬，确实很强硬，提到了谁也不能改变这个，谁也不能决定台湾人民的生活方式，两千万人民的生活方式，提到了中华民国和中华人民共和国没有隶属关系。但是呢，蔡英文总统每年的讲话我都听，不是几乎都听，是都听。我记得他去年双十的讲话让我非常担心，非常失望的一点，我记得我当时讲没讲过我忘了，应该是讲过，就是他几乎没有提中华民国，通篇讲话讲的是台湾，我们国家台湾。蔡英文总统呢，康奈尔大学毕业，那么这个人呢，我对他的评价呢，有优有缺。我觉得呢，这个不是说人身攻击啊，他是一个公众人物，我只是提出我的看法。蔡总统的格局确实略显不足，确实略显不足，城府也确实不够，就是他总去赚一些这个怎么说呢，嘴上的便宜。小国讨嘴上便宜是大忌讳，没有意义。那么他在去年的讲话里面就讨了很多嘴上的便宜，有意无意的呢将台湾国家这两个词呢对等出来。但是今年他的讲话稳重很多，今年他的讲话更像中华民国的总理总统。去年他的讲话呢更像民进党主席，就是去年他的讲话太党派化太政党化了，而今年他的讲话呢是退回到中华民国总统的这个位置上，在对中华人民共和国讲话。大家都看到了蔡总统讲话的强硬的一面，但是他能从台湾退到中华民国这个位置上，实际也是一个让步，这是一个很明显的把强调台独台湾独立的这个事情呢往一国往这个九二共识一个中国两个表述的方向上去退，这是非常明显的往九二共识的方向上去回归的一个态度。所以当我听到两岸的领导人这番讲话之后呢，我觉得啊，台湾问题呢稳了，但是这个稳是短暂的，而且这个稳是有代价的，这个稳真正的说明中美的全面竞争开始了实际上这个是废话，早就开始了，但是呢它进入到了一个确实是有点不可调和的地步。这个不可调和是什么意思呢？就是必须争出个你高还是我高，就像冷战一样，冷战真正白热化的时候是冷，它不是热，中美的竞争也是这样的。那么从军事上看，大家说你说的不对啊，100多架飞机飞到台湾去了，为什么你还说不能打呢？首先我想跟大家讲，今天的中国大陆派一架飞机去台湾转一转，派100架飞机去台湾转一转没有区别，
因为这个军事优势是压倒性的，台湾根本没有办法防范。我记得我之前讲过，如果我是大陆的话，下一步我会做什么啊？绕飞台湾，这个已经发生了，那我今天我再说一次，下一步绕飞台湾之后会做什么？会宣布台湾某一个区域某一个时间为禁飞区。那么你台湾的民航也好，台湾空军也好，当大陆宣布这块为禁飞区的时候，你敢飞吗？你敢飞他就有理由打你，你不敢飞，事实上你就是让出了领空权，那么他就会隔三差五的宣布某一块为 禁飞区，这样一来慢慢的他不就是控制你了吗？对吧？这个话呢我摆这放这儿啊，我相信它是会发生的。如果不发生这样的事情，那就是直接打了嘛。为什么100多架飞机去了我还不觉得是个紧张的事儿呢？因为大家要看到啊，这个海狼级潜艇可不是一般的潜艇啊，它是核动力的攻击型核潜艇，排水量得有万吨啊。它怎么会在中国的南海出现呢？我指的是公开出现，因为它在海底下，这是没有人会发现它的。潜艇以这种方式上浮，就宣告我啊，这个需要维修了，我不得不浮起来。只有两种情况，一种情况它真的出问题了，它遇到危险了，它不得不浮到水面上来航行。第二种情况是什么呢？是一种威慑，就是我呢在你的海域，但是你不知道我在这儿，我就想让你知道我在这儿，我要威慑你，怎么办呢？我宣布我有故障了，就像有的国家宣布自己的轮船军舰有故障要靠港维修一样，它实际上没有故障，它只是以这个为理由不走了。那么我们看到海狼级现在的情况显然是不属于第二种情况，显然它不是假的，它是真的出问题了，因为它有艇员受伤了，而且受伤的艇员还不少，十几个艇员。那么呢，我就有一个联想，这个联想是呢，他来干什么，以及他出了什么问题。我的军事知识并不是特别丰富，但是我起码知道一点，这种级别的潜艇在海底航行，撞到海礁的可能性几乎为零，几乎为零，因为它的声呐太发达了，也就是说它撞到静物的可能性是很低很低的，尤其是它撞到静物还能受伤的可能性是很低很低的，因为呢那个地方已经贴近中国的海岸线了，显然它也不可能航速特别快。那它撞到了什么呢？我的第一反应是它被鱼雷给攻击了，后来我想一想不对，如果鱼雷攻击它必然要产生爆炸，那它浮上来的样子就不应该是我在照片中看到的那个样子，对吗？那它怎么了呢？我不知道它怎么了，但是我判断，首先我是排除法，了解我的朋友都知道啊，我愿意用排除法去判断事物。首先它不是撞到了静物，也就是不是撞到了海底。那么第二呢，它没有被进行爆炸性的攻击。第三呢，他说他撞击了不明物体，那我的理解就是有一个不明物体动态的撞击了他，但是并没有发生爆炸。那么这个不明物体能够主动的以动作动态，就是不能说动态啊 moving， 就是冲击了他，而不是他去冲击了这个物体，这是为什么呢？那显然这个物体呢是人为控制的概率是比较大的，那撞击它又不产生爆炸，显然呢是为了有意控制撞击的规模。因为如果有人能控制一个物体去撞击这艘潜艇，那他就有能力控制一个鱼雷去攻击它。我撞你，我又不把你彻底撞沉，我把你撞得不得不浮出水面，这是一种警告。
这是一种警告。那么在那个海域有谁有这个能力呢？只有中国和日本有这个能力，显然不可能是日本干的吧，我想这个概率太低了吧。而且它更靠近的是中国的海岸线，靠近的是中国的南海，靠近的是中国的某个非常重要的海军基地。那么我就有一个想象，这个想象就是这些飞机飞到台湾海峡不是针对台湾去的，是针对这艘潜艇去的。因为把这艘潜艇从海底逼到海面之后，他说他要回到关岛，那么他这一路上也不太可能是自己孤孤单单的回到关岛。那么我们知道同一时间美国发布了演习的信息，一号到三号在同一海域17艘舰艇4艘航空母舰啊。我觉得这些都与这艘潜艇有关，所以中国大陆才会连续三天派出100多架次的飞机在这里飞。你可以说它是一种预防，你可以说它是一种驱逐行为，就是怕呢，怕美国演习的舰队呢，以演习为名义啊，来救援的这个舰队呢，驶进中国的海域。也是怕呢，中间出什么意外，也是要跟踪你。换句话说，如果这艘美国潜艇在这真爆炸了，真沉了，那还真的是个大的国际事件。那需要救援，中国海军也得立马去救。同样的事情发生在美国海域也是一样的，大国之间啊，就是这种关系。斗可以，破呢，轻易的不能破。所以呢，我觉得这100多架飞机不是冲着台湾去的，没有必要吗？没有必要。现在的台海的局势，我去你那飞100架和飞一架区别已经不大了。当然平时呢也有几十架的时候，可是呢我只是一个想象，因为这艘潜艇的出现太不寻常了，这并不是一艘普通的潜艇。我再强调一下，这不是一艘普通的潜艇，它所出现的地方也不是一个普通的地方。那么它被迫浮出水面的这个行为好像近十年来并不多见。所以中美之间的冲突不是会发生，是已经在发生了，已经像冷战时期的美苏一样了。冷战时期的美苏什么样？以朝鲜战争为例，美国飞行员明明在朝鲜上空看到了与他交战的是苏联飞行员，连脸都看得清楚了，把这个报告打回去，反馈给联军，反馈给这个美国的太平洋舰队，反馈给美国国防部，反馈到美国白宫，美国把他给摁下来，不能说，明知道也不能说。这就是大国博弈。所以呢，这是我对台湾问题的一个看法。大趋势上我认为趋稳，就热战的可能性，因为这个11过去两个领导人的讲话，以及呢国民党的新的主席的当选等等一系列的因素，我们判断热战的可能性是降低了。但是我必须要说个但是，前提是没有人在这里面做不理智的举动。这里面最有可能做不理智举动的是台湾，不是中国大陆。那就要看台湾能不能忍得住了，这很现实。为什么呢？因为大陆现在怎么欺负你对他来说都是理智的，因为他可以控制。但是台湾就不理智了。我说这个话呢没有考虑道德因素啊，这就好像什么呢，我自己说出来我都觉得这个话呢很多人接受不了。这就好像一个流氓来打劫银行，那对这个土匪来说呢，他打劫银行的时候
他对这个银行的职员拳打脚踢，这个不叫不理智的行为，这对他来说是理智的，他要树立这个威信。但是作为一个银行职员的你，如果这个时候奋起的去反抗了，那可能就是不理智的了，你可能就被一枪崩死了。所以我希望大家听我这个话，要知道我说这个话的前提，就是没有在道德立场上去讨论它，讨论的就是一个现实，讨论的就是一个现实。那么同样呢，我们看到前一段时间啊，大家热议的美国呢把核潜艇技术给澳大利亚，和把日本的两艘直升机母舰呢升级成航空母舰，能够呢起降 F-35B， 这说明什么呢？如果大家看看二战是怎么过来的，二战期间美国等于是整个盟国的大后方和军工厂，生产了很多的武器，参战之前以租借法案的形式给到各个国家，武装了盟国。那么现在美国干的事情就是武装他在印太地区的盟国。为什么要武装盟国呀？两种意思，一种意思呢增强我的力量，因为我多拉几个人一起跟我上嘛。但是还有一层意思是最关键的，就是有事儿的时候你们先上我不上。这说明美国在做一个准备，确实美国在为台海冲突做准备，但是他的策略如果我没有猜错的话，是一旦台海冲突，美国将按兵不动，先让盟国出面来解决。这是我对美国台海策略的一个猜测。很多人说美国对台海没有明确的策略，错，他只是没有明确的表态，但时至今日他必须有一个明确的策略，他也一定有一个明确的预案，不可能没有。他这个预案可能是错的，但是他不可能没有预案。时至今日，我相信美国的预案就是不干预，但是推动盟国去干预，这是我对他的预案的一种猜测。而推动盟国去干预这件事情呢，就有风险了，就是你的盟国到底会不会去干预，这就有风险了。我们先不说你的盟国能力有没有，他的意愿有没有，我们都不知道，不好说，不好说。日本可能意愿强一些，澳大利亚不太好讲，而且日本这个意愿它也要结合现实来。那么回过头来我们再看看印度，为什么我说西部战区昨天晚上发的这个通告是最强烈的呢？大家呢有时间去看一看这个通告。实际上西部战区发这个通告，结合我刚才讲的台湾问题，我们可以看出一个特点，这个特点是什么呢？特点就是中国政府或者说中国大陆想打一仗，但是他绝不能两线作战。换句话说，打台湾就不能打印度，打印度就不能打台湾。那么在此消彼长的情况下，很显然也是我的猜测啊，我的猜测是很显然目前的中国大陆的用兵倾向开始逐渐的从台海向西南倾向了。也就是说这个时候中国大陆的底线在印度边界，在中印边界可能更低，就是印度啊，我们讲印度阿三啊，印度如果挑衅有可能真的会踩到雷。因为对于中国来说，它作为一个崛起中的大国，它没有战争行为，在我看来和在大部分美国的智库看来都是不可能的。纵观历史，一个大国的崛起是不可避免的，要使用经济和战争两种手段的。那经济手段我们都看见了，战争手段呢，你到底在哪里用？使用战争手段不仅仅是你要有战争的实力，你还要有时机。那么我认为藏南地区风险在增加，风险在增加，或者说在藏南展开一场军事行动
它的国际影响会比较小，触及的美国利益会比较小，会比较可控，尤其是在美军从阿富汗撤离之后，哎，我这些都是猜测。但是我希望呢，给大家提供一个分析问题的视角，这个视角叫什么？叫全盘考虑。一个国家的决策啊，不可能只考虑一个点。所以大家如果对国际政治啊和国际战略啊，中美关系感兴趣，你也要站在一个全盘、全局、全球的角度去考虑问题。好，那我今天呢就先跟大家分享这么多，也祝大家呢在这个收获的秋天啊能有各自的收获，谢谢大家。